我们厨师今天做了一道全新的料理——油炸鱼下巴。我碰到这机会，不止把它拍摄下来，下巴很好做，还吃给大家看。吃到嘴巴里面真的很香，很甜。尤其它炸的过程，并没有让油沾到里面去，还可以再炸金黄，所以我一面吃一面聊，有点白。当然，鱼下巴的肉很有弹性，但中间有些骨头，必须要把它分开。它不是吃，很香，刚刚起锅的，光看就会让人流下垂涎三尺。我左右开弓。هذا جزء من تحت الراس جاهزة مجمدة，所以用盐腌过，先加面粉，光吃一般的面粉就好，中筋面粉。لحم مفروم，这就是传说中的。今天晚餐的另一道料理就是干煸四季豆。豆子早上就已经炸好，准备备用。后面的过程没看到。我用的筷子是给国外的朋友看，他们很多时候才觉得说筷子